把猪肉放在醋里面，不放一滴水，做法非常的简单，关键是特别好吃，特别香，很多人都没有这么做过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苏，一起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2斤的五花肉，把刀磨快，斜着30度角，逆着毛孔使劲的刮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刮出来的脏东西看着就非常恶心。猪肉在运输的过程中，难免会接触一些脏东西，所以在清洗猪肉的时候则是非常的重要。把猪肉打湿，加入一小勺的面粉，我们认真的给它搓洗一下。面粉具有很好的吸附作用，可以把猪肉表面的灰尘和杂质都吸附干净。搓上2-3分钟，我们倒入适量的清水，继续给它搓洗干净，然后放到流动的清水下彻底的冲洗干净。清洗到像这样，水特别清澈，猪肉也粉粉嫩嫩的就可以啦。现在就可以把五花肉改造成大一点的方块，锅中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冷水下锅，再放上葱姜还有黄酒进行焯水。用冷水进行焯水，可以更好的去除猪肉的腥味，把里面的血沫都逼出来。用勺子把血沫撇干净，然后控水捞出，用35度左右的温水把猪肉清洗干净。一根大葱斜切成马蹄形，生姜去皮之后切片。现在准备一个深一点的铸铁锅或者是砂锅，放入大号的葱段和姜片，整理整齐，倒入焯过水的五花肉，再来上一大把的黄冰糖，放入半斤黄酒，2两生抽，2小勺的老抽调味调色，再往里面倒入2瓶香醋。注意哦，香醋的用量一定要慢过食材，这可是这道菜的灵魂之处。全程不加一滴水，做法非常的简单。盖上盖子，开大火煮上15分钟，改小火炖50分钟，一道好吃不腻的醋烧肉就做好啦。哇，好香啊，撒上少许的葱花点缀，美味继承，看着就好有食欲啊。你要是学会了，这就是你深藏不露的拿手菜。醋烧肉这么做肥而不腻，米饭都得多吃2碗。如果你也喜欢，就收藏起来试试吧，我们下期见。